是为了什么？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在你。风吹花落的如意，因为不想分离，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执念的期许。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。在国内吃不了啊，100多块钱是吧？这虾子，这虾也挺好。走了，啊，走了走了走了。好了，谢了谢了啊。水平，刚才捡起来了啊。干净了，可能半斤。嗯。你炸了不？冇。你咁咪又煮下嘛？不想分离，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十年的期许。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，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。